有一个特别的活动呀。今天？今天是竹青好故地重游的日子，然后我们要到那里去做一些拍摄。吓死我了！才来呢，下雨吗？你们堵车？他们说今天是过来让我们玩来的。这么多人吗？哎呀，好，来，到我了啊！怎么说呢？希望沈燕能够好好把握住，美好的生活，是吧？把握住郡主的追求，是不是？不要每天追着了啊，追着了，对。就是好好的珍惜，对吧？不能够把握，要珍惜这份来之不易的感情。虽然就是刘林说了那么一点点，那不是一点点，是两点点，都在可控范围内。对，因为是沈燕能够控制住，是吧？走了。搂我，然后躺在肩膀这儿。等会儿我先疼过去。不走，不往过，我演出来的哟。假的不行吗？所以第一件是最好的。感觉一年的时间很快，然后呢，可以看到入侵好的小伙伴们，就很开心。这么巧，你在这儿。哎，好巧哦。你怎么在这儿呢？哎，你也在这儿。你在干嘛呢？拍戏呢。啊，真的吗？那我打扰你了，拜拜。美丽的刘玲郡主去换衣服去了。哎，你看，横店的天就是这样，总是下雨，刚好又是梅雨季节。还记得一年前来拍戏的时候，我们这个开机的时候和拍摄的过程中，大部分也都在下雨。尤其我记得特别那个清楚的是，当时拍大婚，重重困难之下，我们还是把这个大婚给搞定了。太吓人不？对不起，突然不正经。你可以拉着手，然后往前一点，这么笑一下子，微笑看前一点啊。还笑呢？来一起。是不是很还原？啊。这样。可以挡点。收工了，然后呢，真的今天很开心，但是呢，很不舍。千言万语我们留在剧里，接下来看留言。不是啊，一定要这种。可以。我是因为那谁介绍给我，然后介绍你们，然后你去那边去。对，懂了。感谢来一起吃饭，好来。行。我们收。